子。这屋里才如此热。你在看什么？你真好看。热恨发疯，佳人酣饮，理应开眉解忧，对饮前辈。胡说八道，咬文嚼字。你不热吗？侯爷，你别喊了，我们好像没下药了。出事了，要不要去看看？别多事儿啊，我的包间儿，我心里有数。侯爷，娘子，侯爷，娘子，得罪了。赵全，侄儿呢？镇南侯也在。他们过了一夜。我给他们点了把火。混账东西！哟，侯爷，侯爷，别碰我。侯爷饶命，侯爷饶命。本侯与何娘子清清白白，出了这道门，本侯定会保住娘子声誉。当然，若娘子依旧心意难平，本侯也会负责到底，三书六礼，娶你入我后府。谢侯爷。若有人敢说何娘子半句长短，本侯定让他在镇州上无片瓦遮身，下无立锥之地。